将军早，各位观众，大家早安。真的哈，是，这看到邱宝郎老师就知道礼拜四，礼拜四、啊，通常这不会变了哈，除非有特殊的，应该是不会变了、啊。那真的，如果有特别的，才会变。我们就以不变应万变，是啊，礼、拜四再过一天，又是我们要好哇开始塞，又要休息了，对不对？真的，所以明天怎么样？跳龟浪龟波跨龟这样，大家都只顾自己那一天。德轩老师说礼拜一、礼拜二一定要看，其他天没关系。嘉颖说礼拜三，啊，你说礼拜四，可是你们对调的时候，不就害到自己？不会啦，如果你今天有事呢，你还是去办事没关系，因为我们还会有重播的。也是真的，真的，真的，所以我们真的很贴心，就大心了，对，对不对？对。像最近我们已经接近这个年关了哈，农历年快要到了，所以我们一连串做的东西哦，都是有点喜气的啦。是。但是就是跟冬令有关的，或者是接下来要做年菜系列啦，或者是年菜再制等等都有可能。其实这菜色啊，我们不断的去变啊，也有可能是中式、西式、广东式，甚至客家式，异国料理的面点、甜点都有。你要搭平常的宴客啦，是，或者是在我们过年期间，你可以截取。然后我们再做个自己做个年菜也行，我觉得大宴小酌都可以做出来吃。那我们视讯你看不够呢，你甚至买我们的书，我们的书也是写得非常的精心的设计，是、非常的清楚。没错哈，那所以观众朋友们真的要锁定我们的节目，有些观众朋友们甚至说你想做什么、学做什么菜都可以留言，然后你会收到的话，尽量安排在节目当中为大家示范。那当然啦、那我们有很多的菜色呢，是不单单是在书籍啦，那而后呢，我们前几天有讲书展的时候，你就一次哦把它带回去。对啊，我们已经都开始讲了，不管是之后的这个网络书展啦，或者是国际书展，注意这个动向啦，我们会给大家预告。真的很便宜啊，真的，对，真的书籍都有打折的哈。好，那今天的第一道好菜要给大家做的是什么？粉丝红曲虾，是你的粉丝来了。粉丝红曲虾，这个红曲哦用得很妙，对不对？对，有时候对身体其实也有你的压缩量都多少有帮助了哈。从食材料理里面来养生，好，所以教大家做这个粉丝红曲虾，要做的好吃的关键是什么呢？是今天是使用了宽冬粉哦，宽冬粉要泡冷水浸泡之后呢，汤汁入味才会快速。好，我们不是做一般的细的冬粉哈，我们用的是宽的冬粉。宽冬粉有点像那个，其实有时候东南亚也有一种，有一罐有，就是要透明的水晶粉状的那种，它是绿豆粉做的，也是绿豆，绿豆粉。可是现在听说这个里面含的绿豆含量都越来越少，越来越少，连冬粉都不见得，以前说是绿豆做，对不对？对，现在都不见得是绿豆哈。为什么做起来不是绿色？白色，细心不应该。现在是白粉做的，对，哦，反过来比较贵。真的，对。所以现在其实加了很多种不同的一个那个食材去制造啦，是。但是这个吃起来口感还是蛮 Q 弹的哈。我们用的是宽冬粉，要先用冷水浸泡，这样汤汁才能快速的入味。是。好，先把这个关键记住咯，赶快来看看准备哪些食材呢？来，今天食材有我们的洋葱、姜末、蒜头、辣椒、青葱、香油、白胡椒，这是鲜奶，这是红曲、绿花椰菜、虾子，然后这个是宽冬粉。是，好，这个宽冬，宽冬粉不会难取得哈、因为宽冬粉呢，现在很普遍，然后台湾也非常的多，台湾也非常的多。那这宽冬粉呢，你没有泡的话，它就是很硬，很硬，你一折它会断。那我们今天呢使用了这个宽冬粉，你要让它更快速入味。有些人就像炒米粉一样，是直接丢下去，或者是浸泡太久也不得已啦。如果你泡个十分钟，它就软软的。好，泡个十分钟，冷水泡十分钟。对，不可以用热水，不可以用烫水。为什么呢？那如果人用滚水的话下去的话，它就也就泄了，手滑，它就手滑，连拿都不好拿，对，就滚溜滚溜。就好像你用热水把它泡熟了，是是。所以记得要用冷水泡十分钟，这是我们的关键。对，好，东西也准备好了，请老师示范。好，来，我们这一道呢，其实蛮快的哈。是。那我们今天虾呢，我们吃原味，我们没有要用我们的。粉，这个是已经去背去好的我们的虾仁，炒虾仁。好快啊！其实呢，滚水放进去很多的诀窍啦，在我们料理期间呢，我们都会一一的有机会都告诉大家哈，包括下一段的也是一样。你像这种川烫虾，你讲爱烧啊顾，我跟你讲，滚水放进去，大概是滚起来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很多人川烫虾子，
穿烫到后面呢，尤其过年期间或宴客的时候，要吃的时候，结果发现头没有熟，哦，很简单，头没熟，它你这头都拔掉了、啊。这个是虾球了，嗯，哦，我说整只的虾，然后呢，你穿烫好呢，你就会看头跟尾巴有一点点黑黑的，它一点还不够熟，就有一点点。对对对，不是那个它壳上面那个黑的点点哦，是它透过壳里面，比如说脑跟尾巴，对，有一点黑黑的、糊糊的那个，那就还没熟。好、哦，其实呢很简单，你滚水放进去，再一次滚开来就可以。有些人的虾子呢又会穿烫太久、嗯，怎么样看到穿烫太久呢？因为你越滚它的虾蛋白、肉蛋白，它会释放出来，是、哦、所以说呢，我们这个汤浮面都会有白色的一些浮沫。是、嗯，那我们今天告诉大家。今天你就要把虾子，不管是虾仁也好，或者是我们的炒虾也好，我们直接滚水放进去，再一次滚开来。嗯，我跟你挂保证哦，90%啊，已经都熟了啦。熟了，因为它捞起来呢，除非你是要做沙拉的，你要浸泡冰水，要不然呢，我们就是直接捞起来哦，它还会后熟。哦，还会熟一下下。对。哦，好，所以一定保证熟。是，一定保证熟。好，来像这样子、嗯、再次滚开来了，而且不用再更久、哦、不用这样就很漂亮，你虾子去背就像这样子，它就展开来、嗯、不管是你什么呢，不管是要做美乃滋、哦、就是果绿的、嗯、或者是你要做我们再次炒的、哦、都是这样子，你看、嗯、滚开来了，你说用果绿明虾球啦，或者是要用美乃滋酱，你看这个水呢，它没有说蛋白质哦，就是肉蛋白哦很多、嗯，它还是很干净。是，哦，这个才是正确。如果你给小个棍蕊哈，它的虾蛋白、肉蛋白释放出来，一龟掉拢漏漏，就是很浊 哦，这就是穿烫反而不对，对不对？对，反过来不对，你的虾子呢就不 Q 了，是、哦、不 Q 弹，而且会萎缩，会比较老化起来。是，然后那个蛋白就释放出来。是，好，好，来，我们这边呢准备一只炒锅。然后用一点点油，我们这个呢这一道来做一个堡垒，你像入秋啊入冬了、啊、嗯，那或者是过年的时候你也可以不妨来做看看，嗯，好、哦、那我们呢利用砂锅啦，或者是你要直接这样炒，待会都把它放进去啊，你家里没有砂锅也没有关系，砂锅只是说能够聚热，然后直接上桌、嗯、它会比较漂亮，是没有砂锅也可以啦，对，没有砂锅你就去买一个嘛，其实有时候锅子、哦、在传统市场呢，嗯，很便宜啊，盘子也是一样、欸、真的，尤其过年前呢、啊、好多、哦、不然你到那个英哥啊，啊英哥也可以、啊、英哥也可以，那边也好便宜，对、哦、买便宜的就可以了，碰的啦炉的啦、哦、你不需要用到啊、比如说雕花的啦、嗯哦、那些上其他釉色、哦嗯、上比较多不需要，好，来这个是洋葱，好，来洋葱呢是这个辛辣度的，嗯，我们的东西都先把它先爆香，好，今天我选择就是把它切成细的，嗯，切丁、嗯、切末切碎，看起来呢它会比较高级一点点，好，来这个是姜末，那如果没有宽冬粉呢、啊你也可以用什么、嗯、一般的冬粉也行，细的也可以了，对、嗯、但是那个时间点呢记得我们就是不能煮太久，因为它宽那细的冬粉呢它很快就熟了、嗯、很快就熟了，其实有的时候你去吃个人的小火锅啊小不小不弄哦，那他都问你说哎、欸、你要饭还是要冬粉，对，还丢进去，大概你那个火关掉就可以连着汤一起最后吃了、哦、对，很快，像在国外呢东南亚是很多的冬粉、啊、嗯，那你说在美国，我不知道美国有没有做冬粉、嗯、有美国哦，对啊，去吃你去吃泰式料理中式料理还是会有，是，但美国菜本身好像没冬粉这样，如果是川辣烫的话应该会有了 那你也可以用这种方式来做，嗯，那如果呢你是老外，嗯，听得懂国语，听得懂我说的，还会写的，哦，那很厉害呢。哎、欸，说不定真的有外国朋友，就是看我们现在很多外国人很会中文呢。有可能的。然后你可不可以用，你们的 spaghetti 呢？可以的哈、哦，没有问题。你有一种是宽的也行，还有一种是宽的，宽面的啦，对的，宽面的也可以，宽板面那一种，但是它会比较没有弹性。我们这比较有弹性，吃起来会有点不同。是，哎，那我们可以用板条吗？
板条就弱掉了，板条就弱掉，板条呢？为什么？板条因为它是全糯米做，所以说软软趴趴的啊，它也比较容易断啊，比较容易断。好，所以 spaghetti 反而可以试试看。是蒜头、辣椒，蒜头、辣椒放下去。对，好，来嘛，爆香。其实这个料理的变化都是看个人哈，是，而且有的时候家里真的没有。就把这个有多的那个，比如说，如果真的像你说的，我们家里有多的面条，然后就把它下去做。哎，甚至如果说我拿意大利面来做也可以，对不对？是啊，可以啊。所以说我刚才讲了，你用那意大利的宽面呢、啊、也行、嗯。我刚才加一点点水哈、哦，那宽面也行，把它加下去，把它当做底，因为这一道就是你就是你不要吃其他的饭类也可以，就是有面，嗯、有我们的海鲜，是啊、哦，有我们的主食，这样就够了。对。嗯，好，来，现在把它爆香。那我们这边呢，红曲也先把它加进去。好，这人家说对人体还不错啦，啊、嗯哦，所以说我们也是有。红曲后来运用在好多地方，好广泛。对，人家说心血管啦，或者是它会怎么样怎么样，好、哦，那很多人都知道。那我也希望大家呢，有时候红曲一瓶，在家里的话，你可能没有用到几道，没有、嗯，有时候没有用到，那你可以看我们的节目呢，你就拿出来。对啊，我们这个陆陆续续还都会推出红曲的料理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才那个不要买了一罐在家里面。其实杨桃呢非常的贴心啊，杨桃网站呢几万道的一个料理哦，嗯、让你看，啊，让你看。好，来，我们先把我们的冬粉先把它割下去，然后这边加一点点水。老师刚刚特别讲到这个红曲哦，一般人可能很少做这个红曲料理，所以老师刚刚所说的，我们杨桃如果你买了放着放着，有时候不用就坏掉过期了。是，你不如看我们杨桃，你进去用那个关键字搜索，你搜索红曲啊，就出来好多样红曲的料理，这个老师都有做。好，来我们这边呢，先让它去煮一下下，我们待会勾一点点芡。这个呢，宽冬粉。要让它入味啊！如果你没有泡冷水的话，它不容易入味，嗯、而且呢，我告诉你，也不容易煮软。那我们这个宽冬粉吃起来呢，嗯、它是有一点点咬劲啊、嗯，但是还是要熟是哦。你也不能煮太久，煮太久呢，它就软软趴趴的啊，软、哦、软趴趴的，就没有那个嚼劲，是哦，不 Q 弹。这个的话，老师刚刚有说是用冷水泡十分钟哦。对，再一次提醒大家，好。我们这边哈，阿妹，那有一个好一个碟子给我，碟子我要调那个太白是是太白粉，好，应该有一个孔调勾芡的嘛，对对对对。好，来我们这稍微煮一下哈，它还没有，我还没有调味，好，还没有调味，可是很香嘞，很香啊。其实红曲啊，红曲有什么特别的味道？真的，哎、欸，这是、啊、还不错，红曲米，这刚是红曲米的味，对对，嗯。这味道好难形容哦，五味杂陈，不至于吧？不是、啊，哎，红曲跟红糟的味道很相似。红糟其实是红曲用完之后的东西的那个东西在提炼的，对不对？其实哦，嗯、应该话说回来，应该是红曲啊、红糟先红糟再红曲吧。那我们是用糯米。嗯，用糯米呢？红曲米跟糯米嘛。对，糯米呢、嗯，先把它蒸熟，然后再用红曲，然后下去让它去发酵，然后再用全米酒。客家很多红糟，红糟鸭、红糟鸡，好、哦，都用红糟来腌制肉类。哦，对啊，红糟肉啊。对，好、哦，所以说呢，红糟的部分呢，是它的那个，它的那个。等于是它的一个米粒啦，米粒对不对？米粒它本身壳骨的部分是，然后它如果汁液的部分弄成红曲汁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两个东西还是会不太一样，不大一样。嗯，好，我们这边呢，先来勾一点点的芡。好，我们再加鲜奶下去。哎。我还没调味哈，来等一下来调味一下。这个啊也是蛮有喜，蛮、喜气的。
对啊，红彤彤的，对，又有虾，虾子也是红的，所以好像很适合过年。白胡椒粉，啊，香油，等一下，虾子搁下去。好，所以你勾芡是为了要沾附那个酱汁哦。对。可是有牛奶耶，我要是不勾芡嘞，不勾芡也行啊，它不要勾。对，因为你像虾子、海鲜类呢，它就没有办法让它去沾附。嗯，它们表面比较光滑。对。好，来，我们稍微再调味一下，糖，一点点糖，一点点盐。好，来试一下。好，这味道就这个时候调味哈，放一点点盐，放一点点糖，好像很好吃，很好吃，嗯哼，赞，好，来，来用这个。好，我们这边呢，绿花椰菜哦，先把它割下来。嗯，摆盘先把它铺好。老师勾芡也不用了哈。啊，不用了，谢谢。好。绿花椰菜呢，因为这个比较讨喜的红色颜色，好、哦，其实加了鲜奶哦，变成桃红色了。真的，红配绿，真美丽哦。诶，对。我发现厨师都是讲真美丽，人家以前都是讲，就那天我讲红配绿口臭屁，德全就说什么口臭屁是真美丽，所以我刚刚测验，你看你会讲什么？果然你们都讲真美丽。因为我们呢，基本上现在把它忘了。好，我们这花椰菜铺底了，你用其他的蔬菜铺底也可以啦哈。你说你真的没有花椰菜，你用青江菜也可以。当然也可以啊。嗯。嗯，这颜色很跳出来哈、哦，又香。对，哦，你更就贼，这个留给那个今天工作人员的福利。很香。然后再把虾子多放一些在上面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接近完成了哈。这个好料要多摆几个，给客人看到，马卡澎湃。对。哦，你虾放很多哎。通常啊，有虾的这种料，你在外面吃啊，翻来覆去找到两只、三只，而且都会放最上面。对对对对对。对不对？像意大利面就会放最上面。当那三只吃完以后，你就发现哇，剩一堆面，只好配着酱汁吃哈。自己在家里做就有这个好处，放到满满满，那个虾要比那个冬粉多嘞。好，这样子就可以了哈。最后的部分，淋上香油，放点葱花。讲究的嘞，好，对对来、哦，这样就完成了，收的漂漂亮亮、干干净净的，这就是我们现在呈现给大家看到的哦，我们的什么粉丝红曲虾，粉丝红曲虾，好，粉丝红曲虾，再把我们的关键重复一次给大家，是我们的宽粉丝呢，宽冬粉要把它泡冷水，这样我们再炒呢才入味才快速。好，泡冷水哈，泡个十分钟左右。记得了，如果你真的没有这种宽冬粉的话，细的冬粉也可以，对不对？然后甚至说你用这个意大利的意大利面条也可以了，都可以，意大利宽板面也可以哈。好，这是我们给大家推荐的第一道好菜，同时有好菜也给大家推荐好书哈。这本好书是我们的叶子餐，不是叶子做的，是做叶子要吃的好料理。最近很多人是就是生小孩。对啊，因为过年前嘛，有的时候这个也是到这个龙年末啊，蛇年头哈、哦，赶
赶快，很多人可能是真的已经要这个大腹便便要待产了哈。那待产的时候，产妇呢要怎么样吃哦？这真的很重要。我们帮产妇配好一个月的三餐。对，所以人家说坐月子啊，然后打一堆工作回来，做回来爱做后后。其实不然，我听过，比如说像我姐姐他们生完小孩，有时候说哎月子没做好，好像觉得这个体力就不像小姐的时候大不从前了哈。说一半的那个一半的精力和健康都被小孩吸带走了，这样好。但是其实坐月子真的很重要，是这叫做调理啦，调养身体哈。好，这本书特别的地方在于哦，它有这个我们的中医诊所的所长推荐，而且食谱呢是有这个营养师和我们的那个江丽珠老师，对，丽珠妈妈一起来合力来编纂而成的哈。所以配的一个配方啦，食材是有这个健康考量和概念的，是，然后老师呢再用美味的方法呈现出来，所以这本书的内容非常的丰富，来看到咯。所以这个就是我们的丽珠妈妈跟这个营养师共同合作的，包括里面坐月子的一些生活作息以及事项，比如说食物需要温热才食用吗？淋浴可以用药草或者是姜片煮过吗？等等哈，沐浴水啦。那像这边坐月子期间的一些饮食哦，我们男人是不知道，是，但是女生还真的必须要知道，比如说避免摄取刺激性的食物，还有哦，比如说产后一个月内不能洗头洗澡，只能擦澡吗？像这些 Q&A 哦，都有告诉大家，剖腹产的一个伤口该如何来保健它呢？等等哈，坐月子期间只能喝茶饮吗？我跟你讲，这中间很多问题哦。你不说还不知道，我们还连这个民间习俗以及健康概念都整理出来了，再加上这个有一个月的菜单，从一月的从这个月的一号一直到你看29、30、30帮你排好，全部都排好了哈，一个月照这个吃，早午晚餐都有人帮你照料好，不用再花那个贵桑桑的钱去坐月子中心，自己在家里哈，那个婆婆或妈妈帮你照顾一下，照这个来做就可以了。比如说我们的一个必备的汤药，生化汤啦、增乳茶啦，主食的部分呢就有米糕啦、饭啦、哈、面线啦，还有主菜有这个麻油猪肝、黑麻油腰花，哦，这一定要有的肉丝、三叔木须肉丝，甚至说蒜泥白肉、红烧绞肉、豆腐等等哈，哇，非常丰富哎，东坡肉。三杯鸡、洋葱鸡肉丁，有些人以为哦，这个坐月子的时候很多东西是不能吃的，要牺牲口腹之欲。其实不哎，看这本书，看好像都可以吃。对啊，还是要怎么样吃，像川西啦、茄子啦、菠菜，怎么吃、怎么放、怎么调味，是更营养。这个是要看一下的哈。这个五谷杂粮加上我们的一个蛋啦、蔬菜啦，都有给大家传后塞，甚至像之后的一些进补的一些滋补的汤品都有，花生猪脚汤。药膳排骨，好像大家一定要吃的麻油鸡，这个哈，这个如果说你吃不下饭、吃不下面，哎，来个补的汤哦，鱼也是哈，清炖鱼汤，甚至之后的甜品，哎，甜品也有补到哦，山药桂圆啦、黑糖木耳啦、南瓜啦等等哈，好，栗配饮、黑麻油龙眼干，这些都是，甚至说一些食那个甜食啦、小点，那这个最后的一个茶饮也是了哈，养肝汤、杜仲水，哇。这个易如饮、冬虫夏草茶、黑豆茶等等哈，所以从这个上的第一道菜，主食、主菜、面、蔬菜、汤品、茶饮，全部都在这一本了哈。这个的价格是168元，在我们杨桃买只要125元就可以了。是好书给大家做推荐，尤其是家里有产妇的，一定是必备的书籍了哈。好，这个给大家做推荐完后呢，我们第二个单元是。料理成功的撇步，今天教什么？如何让绿花椰菜变脆？好，如何帮这个绿花椰菜变脆？刚刚有看到哈，这个有不那个有不，怎么样是清脆而且鲜绿？对，要怎么做？看我们的料理成功的撇步，待会教您做。